探究缘由，带您走进事故现场，远离隐患，为您指引平安出行。好，酒精测试叫老板来办理，我又不是跟你谈业务。那你就从来没带。我什么时候杀人了？尊重生命，安全驾驶。平安365，我在现场11特别节目为您呈现。平安警，全国交警在行动。大家好，我是湖南交警廖正红。高速公路上，一名女子情绪失控，一名交警沿路拦车，怎样的缘由让现场如此混乱？我在现场。快点，有事，好严重的！快点！别急，冷静。我怎么冷静了？这是你保持冷静。这是2016年4月15日傍晚发生在沪昆高速公路湖南湘潭路段的一幕。当民警赶到现场时，一位身穿黄色短袖上衣的女士正在歇斯底里地哭喊着，但与此同时，她的右手却始终按在驾驶室位置一位男士头上，而这位驾驶员的上半身已经全部被鲜血染红。经过了解，民警得知受伤的男子姓王，而这位情绪激动的女士正是王先生的妻子。沪昆，北收费站，这就是迎嘉2胡同这里，往东方向。在现场，民警注意到这辆黑色小轿车停在路边，并且车头与车流的行驶方向相对，小轿车的尾部已经向前严重凹陷，使得整个车身仅剩原有的3/4。在黑色小轿车后方不远处停着一辆大货车，站在大货车旁边的2名男子正是大货车的驾驶员和乘客。看着杂乱的事故现场和散落一地的车辆碎片，民警不难想象事发一瞬间的撞击力有多么巨大。喂，救护车就到，救护车来了，快点了，这个人在这里，快点！这好危险了，我刚才全起来了。不清醒了，已经，快点来了！快点！出好多血呀！快点，我只要救人啊，我死不了。好，快点，已经很危险了，要分离。好了，再压着了。还有多久？虽然民警已经拨打了120和119求救电话，但由于路途遥远，救护车和消防车赶到现场还需要至少15分钟。由于王先生头部受到严重的撞击，已经血流不止，在电话沟通中，医护人员告诉民警，需要尽快让他平躺下来。于是，民警立即在现场组织人员展开前期救援。好，2步过来，到那边先把他的那什么座位给我放下来，座位放下来。座位啊！他现在车已经变形了嘛？人从那边出不来是吧？出不来，要破财。由于小轿车经过撞击变形严重，大家无法从副驾驶位置将王先生抬出。唯一行之有效的办法就是将紧挨着护栏的小轿车抬出，打开驾驶室的车门。来，我们一起啊！把它抬过来，摆过去，这来，抬不起。就是了，1、2、3。哦呦，抬这1、2、3。不行，抬不起。来，抬那边，抬轮胎那边好受力。来，那边站2个，这边站3个。1、2、3。1、2、3。还叫轮过来。然而，仅凭现场的交警和路过帮忙的热心司机，根本无法将小轿车挪动分毫。此时，王先生的情况已经不容乐观，而王先生妻子的情绪也几近崩溃。抬起来呀！啊，打不开哟！喂，怎么？快点，把船子打开了！再叫人。你这来，那个大巴，把大巴拦下。为了尽快将王先生从车内救出，给医护人员争取时间，现场民警决定向过路的群众求助。靠边！哎，车上乘客下来几个男的，下来10个男的，给我下来帮个忙，快点来！所有的男同胞们下来上，到前面的小车那里，快点来！来，快点来！后面，快点！把车子往这里移，把车子往这里搬过来。1、2、3，加油！1、2、3，加油！1、2、3。1、2、3，1、2、3，1、2、3，好，可以了。
啊，可以，几点上车了？乘客上车了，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在大家共同的努力下，小轿车终于被抬了出来，但新的难题接踵而至。由于王先生的头部被变形的车顶卡住，现场民警不敢轻举妄动，只能盼望着救护车尽快赶来。小心脑袋啊！小心脑袋！要那个专业的破车的来，你这个破不开。能出来吗？拿车过来，快点！那个救护车好紧张啊！在路上，已经在路上了，上了高速了。来了，救护车来了！救护车和消防车先后赶到，检查过王先生的伤势后，大家开始齐心营救伤员。张国伟，你抬一下啊！抬吧。行了，可以了。这个不抬了，往上面抬。哎，老不在这里。5分钟后，王先生终于被救出，并被及时送往医院救治。但不幸的是，很快医院里传来了噩耗。事故呢，造成严重的后果，轿车驾驶人王某经过抢救无效死亡。在随后的事故调查中，民警了解到，王先生今年53岁，湖南衡阳人。事发这天上午，他和妻子一起开车去湘潭办事。由于第2天是周末，夫妻俩决定办好事情后去往长沙，和女儿一起商量他的婚礼事宜。不成想，就在他们从湘潭去往长沙的路上，惨剧突然而至。王先生永远地闭上了双眼，他最终也没能看到女儿出嫁时的笑脸。一个鲜活的生命就此逝去，一个曾经幸福的家庭也因此而支离破碎。这起惨烈的事故不禁令大家唏嘘不已。那么，造成悲剧发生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办案民警随即展开调查。调查中，民警找到了事发小轿车上的行车记录仪。从视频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事发前小轿车正行驶在高速公路的快车道上。当行至事故地点的岔路口附近时，车速突然减慢，很快就停了下来。而就在小轿车停在快速路上5秒钟后，惨剧发生了。伴随着一股巨大的撞击力，小轿车产生了强烈的颠簸，并发生了180度的旋转。与此同时，小轿车后方的一辆大货车拖着浓烈的烟雾随之驶过。几秒钟后，已经完全失控的小轿车碰到了路边的护栏，最后停了下来。一个人呢，同时不可能做几件事情。你一旦分身，一旦分心的话呢，你对驾驶这个的注意力呢，整个就下降了。包括你听到旁边本来人家给你按喇叭了，你可能就听不到了，或者是呢前方有个东西你根本不注意看，你根本没看，那么你就会出现事故。那么王先生驾驶的小轿车为什么会在高速公路的快车道上突然停下来呢？据我们调查了解，小车驾驶员可能不是很熟悉路况，然后导航在那个英交2胡同是非常复杂的一个位置，他可能不是很清楚路，然后就在超车道上面突然间停下来了。也因为后车他没有保持必要的安全车距，所以说给后车反应的时间不够，然后就导致了这次事故的发生。由于高速公路车速普遍较快，所需的制动距离和时间相对较长，因此在高速公路违法停车很容易造成后车追尾的事故，由此引发的惨剧在全国时有发生。这是2013年8月2日上午发生在浙江省丽水市境内的惊险一幕。发生事故的是一辆浙江牌照的大巴车，车上的22名乘客是某商会的会员。当天，他们要去往龙泉市参加考察活动，不想却在路上发生了意外。在调查过程中，民警找到了大巴车上的车载监控。视频画面显示，事发前，大客车司机一直在以每小时70-80千米的车速平稳行驶。9点51分19秒，大客车的速度降了下来，车速只有每小时7000米。6秒钟后，大客车完全停了下来。而此时，大客车停的位置是高速公路的主路上。后经民警调查得知，由于大客车司机在错过高速出口后，选择停车后倒车，料被后面来不及刹车的半挂车撞上，事故造成1人死亡，多人不同程度受伤。
其实，日常生活中，在高速公路上违法停车的现象时有发生，而这些司机违法停车的理由常常令人哭笑不得。近日，江西高速交警在寻吴高速寻吴县境内巡逻时，发现一辆银色小轿车停在了路肩上，并且对交警的喊话置之不理。随后，交警上前查看情况。停这里干嘛？看比赛啊！看什么比赛啊？那个 NBA 的篮球。原来这名司机是个篮球迷。当天他开车行驶到此路段时，正好赶上自己喜欢的球队比赛开始。于是，这名司机直接将车停在了高速公路上，用手机看起了比赛直播。驾驶人在出行的时候，应当提前对自己的线路有所了解。如果出现判断失误，驶过了自己所需的出口或岔口，这个时候千万不能停车、倒车，甚至是逆行，而是继续前行，从下一个出口下高速，返回自己所需的出口或岔口。钢筋护栏插入小轿车内。年轻女子被困其中。平安36511特别节目，我在现场继续播出。你来把这车给它拖过去。我也不这，王导也不动，你不动，你躺这儿，躺好。事故发生在2016年4月3日上午，汉宜高速湖北仙桃段绥岳互通处。民警赶到现场时，看到一辆白色的小轿车撞上了高速出口处的护栏。由于巨大的撞击力，护栏的钢板已经扭曲断裂，一段长达2米的钢板更是顺着车头直接插进了白色轿车的驾驶室内。一名年轻的女子正坐在驾驶室的位置，并不断发出痛苦的喊叫声。你起了，你脚趾腿子啊，下有没有问题？腿子本来还有只脚，你身都没只脚跑，很可笑的吧？对你这样，你这个腿肯定是断了，一个这个样子肯定是断了，不知道盆骨有没有事儿。你反正现在先不慌，你先不要激动啊。经过一番观察和询问，民警不由得感到庆幸。女子名叫王群，尽管发生了激烈的撞击，但插入驾驶室内的护栏钢板并没有顺势插进她的体内，而是抵在了她的左腿和腹部的位置。由于长时间的血液不通，王群蜷缩的左腿已经失去了知觉。能快一点，我还一直快受不了了，本来还有知觉，你怎么没知觉了？好，你先不慌啊，不慌，你现在不要急，急没用，知道吧？车都在路上，啊，车都来的路上，好不好？他们肯定在我后面。在等待医护人员和消防队员赶来救援的同时，民警开始尝试调整驾驶室的座椅，扩大王群的活动空间。你这电控的已经坏了，也没用。事故中，王群驾驶的白色小轿车毁坏严重，电控系统已经全面瘫痪，没有合适的工具在手。现场民警几次尝试移动王群身后的座椅靠背，但都宣告失败。所以我们都吹了的，没事，所以你放心。来，没事。水也不要喝得太急了啊。此时，一辆救护车及时赶到现场，医护人员立即加入了救援的行列中。你们过来看，先看着那个，说先看一下他的生命体征稳不稳。反正目前为止还好。先试一下子那么推来，耸动一点都可以。1、2，哎，掐死，搞不动，掐死。但由于小轿车和护栏钢板经过撞击后都变形严重，尽管大家全力以赴，但扩大救援空间的工作仍然收效甚微。好，消防队来了。我脚！你整个人往那边倾一点，对。
出来了，拉，来，哎，不急啊，慢点啊，好，你自己把脚抖一点啊，我先把你拉出来，哎。经过10多分钟的救援，王群终于被救出，医护人员立即将他送往医院做进一步治疗。那么这起惊险的事故究竟是如何发生的呢？办案民警随即展开调查。民警了解到，事发当天，王群找朋友何先生借了车后，准备回家祭祖，没想到在路上发生了意外。何先生看到自己爱车被撞得面目全非，十分心疼，也为借车的事情后悔不已。那么事故的发生会不会因为王群对车辆性能不熟悉而导致的呢？几天后，已经康复的王群来到交警大队做笔录，民警终于了解了事故发生的真正原因。事故怎么发生的？就是那个变道的时候，那手机声音比较小，刚好到是那个警察道。原来事发当天，王群驾车行驶到绥悦胡同处时，忽然发现错过了出口，于是猛打方向，导致车辆失控撞上了护栏。据交警部门统计，高速公路匝道口是事故高发区，而造成这些事故发生的原因，多是由于驾驶员错过出口后猛踩刹车或强行变道。2016年5月3日下午，嘉绍高速上，一辆棕褐色的轿车行驶在第1车道，当经过杭浦胡同口时，轿车突然减速并连变2个车道。这时，一辆随后驶来的大客车刹车不及，两车发生激烈碰撞。在第1车道正常，我在这第3车道正常开的，他突然拐过来。事故造成轿车上的3人头部受伤，其中1人伤势严重。高速交警调查得知，轿车原本是开往上海方向，之所以会突然连续变道，是因为驾驶员发现即将错过出口，想要尽力补救，以免绕路耽误日程。类似事故的发生，往往是因为驾驶人对路线不熟悉，并做出危险的驾驶行为。在此提醒广大驾驶员，出行前要认真确认行车路线，如果发现行驶错误，切勿抱有侥幸心理，危险驾驶，以免引发人身伤亡